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那么整体来说呢，上周美股是处在一个震荡的区间，但这个震荡的区间呢，我们认为是本轮行情日线级别下跌西游当中的一个沙僧阴线的势力范围。那沙僧阴线呢，代表了我们的人生，我们的人生多震荡。那在这个震荡区间之后啊，完成之后，我们依然认为行情对于道指来说可能会走出一根唐僧阴线，意味着本轮行情对于美股来说处在一个下跌的趋势当中。我们看到啊，比特币在本周的震荡过程当中啊，完全符合了美股的走势啊，依然围绕美股的震荡的这个趋势来进行。但是行情在这个位置上，我们看到了在日线级别上，比特币已经走完一轮日线级别的下跌西游。那么行情在这里面的反弹和震荡呢，只是日线级别下跌西游完成之后，根据我们 K 线西游战法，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啊，日线级别下跌西游完成之后，它做的一轮4小时级别的反弹动作。在反弹动作第一轮反弹动作4小时级别上涨西游完成之后呢，对这个下跌和反弹的这个筹码空缺进行了反复的震荡和回补。行情走到这个位置上，我们要把时间级别呢调整到周线级别。在周线级别上，4月17日的这一周啊，比特币同步了以太坊，同步了美股，走出了一根下跌的阴线。那这根阴线呢，我们管它叫悟空阴线。那悟空阴线呢，是在震荡或者反弹上涨过程当中突然出现的标志性的阴线，类似于悟空被压在五指山下500年之后啊，突然蹦出来一样。突然的这根阴线呢，意味着行情有可能会向下跌的趋势去走啊，然后呢，我们看到悟空阴线走完之后呢，可能会走八戒阴线、沙僧阴线或者是唐僧阴线。行情在反弹的过程当中，我们曾经看到一组周线级别的上涨细游，分别由悟空阳线、八戒阳线组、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构成。一轮周线级别的上涨细游完成之后，我们就提示了啊，周线级别上涨细游完成之后，根据我们 K 线细游战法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就有周线上涨细游之后的4小时级别到日线级别的下跌。我们看到啊，比特币在上一轮行情当中，确实在日线级别上出现了一轮日线级别的下跌细游。那么行情到这里调整结束了吗？我认为还没有。我认为本轮行情随着美股下跌趋势的开始，那么比特币已经走出周线级别悟空阴线之后，就有可能向下继续发育，最终呢走出一轮周线级别的下跌细游。那么目前呢是有这样的迹象的。因此呢，对于下周的行情来说非常关键啊！如果一旦跌破26000点这个位置上的支撑，非常容易走周线级别的八戒阴线。我们看到啊，26000美金也是前面行情当中从1到3月份波谷连线连接过来之后形成的一个支撑位。目前比特币的反弹也主要围绕这个支撑线来进行。如果这条支撑线一旦跌破的话，八戒阴线很快就会出现。这里提到的八戒阴线呢，是指周线级别的八戒阴线。周线级别八戒阴线出现之后，行情有可能最终完成周线级别下跌西游，目标点位呢给到22000美金。但行情走到这里，已经是进入到熊市的底部的这个位置上，熊市底部位置，我们要在下跌的过程当中不断进场你的筹码或者现货仓位或者是这个合约的低倍杠杆的多单所以呢，下跌是给了我们行情当中的一个好的位置。一定要记住的一点是在 K 线西游战法当中，位置是非常重要的。一旦你获得位置，并且在未来牛市行情当中不失去这个位置的话，那么非常容易获得趋势上的利润。位置很重要，分仓进场很重要，设置止损同样重要。所以呢，在目前下跌趋势的过程当中一定要抓住位置，分仓进场，把握趋势，最终呢获得你通过学习得来的应该获得的这部分趋势上的利润。本轮行情应该重点关注的还是我们提到的 UNI。UNI 目前呢在日线级别上，我们看到了一条底边线，这条底边线呢大概位置是在5.5美金，跌破之后呢，行情对于 UNI 来说处在一个黄金坑的区域。我们在19年的行情当中和在前面的行情当中，比特币的行情当中都观察到了这种收敛三角形结构，一旦发生跌破，那下方的位置大概率都会出现黄金坑。特别是 UNI 这个代币呢，我们看到是在收敛三角形接近焦点的过程当中没有到达焦点之前发生的跌破，那大概率呢这个区域上就是一个黄金坑的位置。黄金坑的位置上一定要把这个筹码抓住。那么对于未来来说UNI 目前是市场当中最热
个的去中心化交易所，我们 DeFi 做 DeFi 交易、去中心化交易都在这个 UNI 上进行。然后燃料是这个ERC20的燃料是以太坊，但是界面呢是 UNI 带给我们的，所以呢，目前 UNI 这个项目非常火爆用途非常大，但是呢，它的价格跌到了这个谷底，跌到了我们提到的黄金坑的位置因此呢，在$5前后的这个位置上都是可以建仓进场的。同时呢，对于下轮行情给到 UNI 的目标点位是在$100之上，目前价格距离高点位置起码还有20倍以上的空间因此呢，在行情的底部提前布局，缓慢建仓，最终呢能够获得牛市来了之后的巨大的利润这一点呢是对 UNI 来说的。那 IN 勾呢和 UNI 不同UNI 是底部去抄底的一个币种提前埋伏、提前布局、左侧交易。那么 IN 勾呢这轮行情我们已经见证了在日线级别上出现了一个7倍的上涨幅度，上涨到接近$10之后开始快速调整。那么在周线级别上，我们看到周线级别上它目前处在第二轮上涨西游当中的一个八界阳线的实力范围，八界阳线出现之后快速调整，调整的过程当中，我们看到3轮日线级别的下跌西游，日线级别下跌西游结束之后，我们看到底部位置大概是在$5.5附近出现了由筹码密集区构成的一个反弹的机会。那么目前对于 IN 勾来说，它的反弹幅度已经接近30%，那么上方是存在结构性压力的。如果 IN 勾快速回调到$6.2，那么重新进场的机会又将出现。同时呢，我们可以看到上方波峰连线、底部波谷连线正在形成收敛三角形，不断接近收敛三角形交点，就是一个发生再度变盘的位置。IN 勾呢是本轮行情次主流币种当中最强势的币种之一因此呢要多多关注，一旦落入我们支撑线附近要提前布局进场。对于 IN 勾来说，本轮行情它是右侧交易，周线级别上我们看到第二轮上涨西游当中的一个八界阳线之后呢，上方可能会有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因此呢在右侧交易的这种观点下要在底部波谷连线这个支撑位附近进行埋伏进场。其实去中心化交易所的很多币种呢，我们是可以参与的去中心化交易所它有一个非常明显的特点，就是完全的透明我们可以在链上查到去中心化交易所的代币上非常多的数据，包括大户的买进情况。超级主力的买进情况还有这个项目方的持币情况，各种信息呢都完全透明。这种情况下呢，我们在昨天会员群频道抓住了 RFT 这个项目原因是它是一个大池的项目上面我们看到这个流动性大概是$359万，然后有特别多的这个大户进场 RFD， 所以呢我们在第一时间就抓住了这个币然后在调整的过程当中大概在0.505附近开始建仓目前基本上是全部获利100%以上。那行情走到这个位置上，怎样抓住这种去中心化交易所的代币呢？我们认为是要通过工具的首先呢，我们可以看这个 JECKO 这个网站在这个网站上有非常多的第一手的这种资讯这种资讯首先我们要看这个新矿池打新的话一定要看这个新矿值。然后目前最火爆的链呢，肯定是由 ERC20 为代表的以太坊链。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矿池当中有实时的新矿值不断的涌现出来。然后对于感兴趣的币种，我们首先要观察最右侧的这个流动性这个流动性大概是在$4-5万左右的才可以进行参与。然后随机的点进去之后呢，我们还要审核一下它的安全性，然后看一下它的推特呀、Telegram 群等等信息。充分掌握信息之后然后才可以进场。进场之后呢，第一时间要考虑跑本如果一旦出现翻倍行情，要把本金撤回如果波动特别大的话，我们肯定是要在进场的时候控制一下仓位尽量冲土狗这个做法相当于冲土口冲土口一定要把自己的资金控制在
1/20的仓位以下啊，这样呢以小博大，并且呢能够给自己带来更多的机会。然后呢，我们团队呢正在开发这种大数据冲狗机器人。决策条件呢，首先是通过爬虫软件爬取我们刚才提到的这个网站上的一些信息、关键性信息、安全信息搞清楚之后然后做这个决策，决策之后呢，去冲狗，冲狗呢，我们也是控制这个 gas 费用控制仓位同时呢，可以控制很多钱包快速进场，然后如果出现上涨行情，迅速减仓然后在各种时间段逐渐减仓。这个呢，现在目前是一个雏形的思路但是已经提交给我们技术部门，我们团队的技术部门正在开发。后面的行情当中呢，肯定是要首先给我们 VIP 群当中的朋友去实验去应用那么目前呢正在一个开发阶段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加我 Telegram 群的加入我 Telegram 群或者加我微信一起去研究讨论。那么今天的节目呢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希望大家能够订阅我的频道，感谢大家，再见。